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画乔巴。乔巴右边的鹿角和它的下巴都是在纸的外面，所以呢，我们画的时候要尽量靠边，不然呢脸会很长。今天的纸呢是横着用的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张纸分成4等份，大概的分一下就好了哈。我们乔巴的脸呢就在这个位置，右下角。那我们从他的脸开始画，就好像画了2个括号一样吧。乔巴的鹿角和下巴都是在纸的外面的，所以我们尽量画在右下角。头上因为它是戴帽子嘛，所以我们这样给它来一个弧线，把它的头挡住了。其实它的头是更大的，但是这个我们是画的是帽檐。当然纸的最右边呢，我们还是要留一些位置画它的耳朵和半个鹿角。我们轻轻的用铅笔画就好了啊，这样等一会儿呢，我们擦的时候会擦得比较干净，背景不会乱。那我们现在顺着这个弧线，鼓上去的这个弧线，顺着它这样画下来，下来再上去，两边一样，给它画双层的啊，双层的帽檐。这个边呢比里面宽了一点，所以我给它向上起来，这样画进来。这是帽子的后面那部分，在它的头后面。那帽子呢，我们这给它加几个褶皱，就是一个弯，稍微低一点，再一个弯，然后跟这条线连上就好了。那这里我们给它画上帽子里面哈，这样是帽子里面，然后这个也是帽子的后面。所以这一部分呢，就是它戴的帽子的后面一半，加上一点缝隙哈。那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画它帽子的上面这部分了。那这里需要注意的呢，就是它的帽子一定要是盖住它的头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头这垂直上来，这才是它的帽子哈。你不能画得太小，太小就盖不住它的头了。那它的帽子呢，也是，上面更宽一点。我们给它画成一个这种倒的梯形，然后帽顶呢，再是继续弧线。看我的手其实是不用动的，我们就是以这个手腕为轴，这样画就可以了啊。好，那它的帽子也画好了，中间呢，先给它打一个叉，我给它画成个双层的，这是它帽子上面的标志。然后它的耳朵呢，在这里出来有一个洞，左边、右边各一个哈。然后这样向下画一个类似三角形一样的形状，看有一点弧线，先鼓起来，再下去，这样，然后2层，它耳朵这样折住的哈。这个纹路给它画上。现在呢，我们画它的鹿角了，也是从这个这条线是错的哈，我们给它先擦掉。从这个帽子的最外边，这样画出来，像一个半圆，这样。
然后我们把它鹿角是画的大大的，就是一个 U 的形状，一半在帽子的后面，再大一些。一共画3层，应该确切的说应该是这边3层，这边2层，这边只要2层就好了哈。这样被帽子挡住了，但我们这个线条呢，还是假装是这样画下来的，要它能连接得上，不然看起来就像2条线。这样我们给它连一下，才看起来像是一条连贯的线条。好，然后这里上面给它画成半圆的。那这边也一样。那这边要注意的就是，因为乔巴这边的鹿角呢，它是断掉过，所以我们这里给它画上这样一个修补的绷带也好，或者是一片铁，就是把它固定在这里的一个东西哈，我们要给它画上，跟左边的角要对称，也是这样一条线画下来。好，另外一只脚就是这幅画外面的事情了，我们就不需要画它了。那现在呢，给他的脸中间画上一条线，然后中间上面呢分别画他的2个眼睛，圆圆的，画2个正圆形就行哈，画大一些。然后里面就是他的眼珠，真的大大的，就是那个乔巴萌萌的，惊奇的样子。下面是它的蓝色的鼻子，三角形的啊，一条横线这样下来，然后它的嘴巴这样画下来就好了。那现在我们要把它的2只小蹄子也画在这儿。2只小蹄子呢，我们先左右两边给它这样标记2个椭圆形，然后它的胳膊这样子画下去哈。它的蹄子呢是这样一个2个半圆啊。这就是它的一个半圆，2个半圆，这边再画大一点。好，基本上我们画好了，现在给它加一些毛发，因为我们都知道驯鹿身上是有毛的哈，我们这样给它画几个小尖尖，代表毛发就可以了。然后它的帽子上我们也给它加一些这种纹路，帽子上都会有褶皱和使用过的痕迹。纹路呢，尽量给它也有点弧度啊。这样才可以把它那个帽子的立体感给它画出来。这样都有点弯。我们左边的呢，这个弯，这个就是要向右边，这个凹的地方向右边。那右边画的时候呢，就要反过来哈，向左边这样凹。这些地方也是。都给它把这些痕迹画一画。然后它的粉脸蛋这里也是，每边画上3条。它的眉毛。那我现在觉得这个帽子给它画的有点高，所以我再往下稍微移一点下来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要在这里写上他的名字 ，Tony Chopper。我们先从这里啊，大概的给他写一下。我们先轻轻的写，给他分配一下这个位置。Tony Chopper CHPPE2。好，写好了之后就给它
画成双层的。透泥。现在呢，我们给背景稍微做一些装饰。那我给它画一些樱花吧，樱花的花瓣这样飞下来，或者是一些叶子，或者是你们可以画一些你们喜欢的东西，都可以啊，这个可以自由发挥。右边呢也画上几个，这样给它左右做一个连接，就整幅画会看起来更像一个整体。好，那下一个步骤呢就是勾边了。这幅画呢，我是建议大家都是勾一下边哈。勾边的时候也是要非常注意啊，像这种地方要停的啊，不要一下子就把它的鹿角、鹿耳朵都这样给它画上这条线了。我刚刚忘记在它耳朵上给它画一些那个毛发了，所以我们勾边的时候，这个也是要注意这一块哈。比方说这里吧，我们可以给它空一点位置啊，不用整条线都给它画上，就是这样，很自然的，这样留个空隙。这边也一样啊，就自然的给它空一下，做出那个毛发毛茸茸的感觉。这幅画都建议大家勾边，是为什么呢？因为等一下我是用油画棒来涂颜色，那油画棒呢是可以把这个铅笔的痕迹完全盖住的，会让线条更加清楚，而且更加有漫画的感觉吧，我觉得。不需要的那个线条呢，就不要再画它了。记不住的话，就最好是先把那些不需要的线条先擦掉。那如果你们这里画完之后脸太长了怎么办呢？建议你们就是把这张纸裁掉一块，或者重新画。我用的这勾边笔太粗了，建议大家可以换一个细一点的勾这个字的边哦。这个樱花呢，我们是不需要勾的，就给它一个那种很自然、很轻盈的感觉。把它的眼睛涂成全黑，把这个铅笔痕迹，我们现在已经不需要这个痕迹了，我们擦掉。好，那这幅画呢，我们就画完了。现在开始涂颜色。那鹿角呢，肯定是要用棕色。我来选这3个棕色，我们还需要一些白色。假设光是从这边照过来的啊，今天，那我们这一条呢，就是对着光的这里，就是给它先画上一些白色。我这个笔上面原来还留下了一些黄，但没关系，因为我们今天等一会儿是画棕色，所以有一点黄也没关系。如果是其他颜色的话，就要擦掉，再找一张纸把这个颜色画掉。然后我现在就给它涂上这个中间色，涂在边上这里啊，最靠左边。这里嘛，因为被帽子挡住了，所以我都给它涂这个颜色，就是没有光照在这儿。然后我用这个
比较浅的棕色呢，做一个衔接啊，涂在它跟白色中间。我现在再用白色呢，在这再画一层，把这些颜色融到一起。给它晕开哈，把这颜色。那最后呢，我再用这个最深的棕色画这个最边上，给它加上一些阴影。小心啊，别涂到其他的地方，这油画棒是不好弄下去的，涂上去就弄不掉了，也是。然后这边的鹿角用同样的方法。发现这儿忘记画这条线了，给它补上。我刚刚说光是从这边照过来的嘛，那它的帽子呢？所以就是这边颜色浅，这边颜色深。帽子呢需要粉色、白色和紫色。先用这个画这个大面积的粉色。乔巴的帽子是粉色的。这个深色的部分呢，给它画上这个粉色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紫色是可以盖住它的，但是千万不要画到白色的那边。好，越画越浅这边，然后这里就给它留上一些空位置，然后轻轻的这样带一下吧，不能是完全白的，这样轻轻的带一下。那这个字呢，我们可以留成白色，也可以就是浅粉色都没关系。好，现在我用这个紫色来画这个阴影的部分。当然，你们也可以就是用灰色或者是其他的深粉色来画这里哈。那我一顺着这个边，我开始是顺着这个边画，这样就不容易画出去。这里也给它加些阴影。好，我这是轻轻的在给它加颜色啊，不是一下子跟刚才一样画很重。这里都是轻轻的画。现在呢，用这个白色给它晕开这里。这个笔不是很干净，上面带了一些其他的颜色，但是没关系，一点点。我们涂这个白色的时候呢，要让它连接到这个粉色，就是你一定要画到这个粉色上面，不然它晕不到那个颜色的啊，它就两个颜色还没有融到一起，它们衔接的那个地方，所以一定要画到一些，再用粉色再来画一次，跟这个紫色做一下连接。
好，那我们都知道乔巴的鼻子是蓝色的，所以很简单，找到一个蓝色。那我先给它这儿标出来一个亮光吧，高光的点，那就给它留白，高光的那个点。接下来就是它的毛发了，我们还是用到刚刚选的鹿角的那几个颜色啊。那这个深棕色是只是用一点点，那我们基本上都是这个颜色。这个最大面积的就是我现在手里拿的这个颜色哈。角角这儿我留点白。那这里呢，给它是用这个深色的给它勾点边。那它整个脸呢还是没有这么深的啊，所以我们先这样给它轻轻的画上一点这个阴影的地方，轻轻的给它画一些，然后拿那个白色再给它晕染开。好，现在白色，我把刚刚的粉色擦掉，从最深的地方开始晕染。好，他的脸就晕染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是他的手。手这个再加一些这个棕色。最重要的是让他的脸跟他的手区分开，所以我们多加深一些这里。然后这个深棕色呢是画到这个帽子里面的。然后这里再稍微给它加一些，轻轻的，轻轻的加个边，再用白色给它晕染一下。这个步骤可能要来回的重复几次，一直加到那个效果满意为止啊。我决定画了这一层之后就不给它晕染开了，就让它这样颜色深一些。他把他的粉脸蛋画上了。现在呢，我们画它的蹄子的那个指甲的颜色，灰色。那我留的这一块呢，是给它画成黑色的，这就是阴影嘛，太阳没有照到的那个地方的阴影。
好，现在樱花涂上颜色，我用的就是跟它帽子相同的这个粉色。如果你们有樱花粉，也可以涂樱花粉。然后再用白色把花瓣的粉色晕染均匀。好，那最后呢，我们可以给整个背景都是涂上一点粉色。可以把这个笔这样横过来，轻轻的给它上粉色。这个步骤也可以省略哈。然后再拿白色给它晕开一下。耳朵这里呢，再调整一下，加上一些白色，给它做的更有层次感一些啊。加一些白色。我们把这儿给它画上灰色，用铅笔把那个原本的痕迹给它抠出来，就会露出原本那个黑色的钩边笔来。因为那个油画棒是可以盖住钩边笔的痕迹的。因为这个时候再用钩边笔画是比较难画上去了，我觉得还是用铅笔这样方便一些。好啦，这幅画就画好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